西康福利学校是由多吉扎西活佛筹资创办的全藏区第一所全免费福利性质的民办学校。学校于1998年9月建成开学，按照国家教育部的要求，开启了所要求的所有课程，实施藏汉双语教学。学校现设有小学部、初中部和高中部。这里既是一所拥有良好办学条件的学校，又是一个温暖的大家庭。学校的140多名孩子有藏汉彝羌4个民族，来自甘孜州各地，他们大多数是孤儿，还有少数的特困生。10年来，他们在这里学习知识，幸福的生活，健康的成长。今年6月，在甘孜州全州举行的统一中考中，学校的孩子们取得了非常优秀的成绩，获得了社会的一致肯定。勿见欲，勿鄙夷，勿积聚，勿摇。来西康福利学校工作了6年，和孩子们在一块儿，教他们文化，教他们怎么做人。孩子们给了我这个机会，让我也能通过跟他们的教育的互动，自己在生活中，在做人习惯方面也有一些提高。所以呢，应该感谢西康福利学校所有的孩子们。是他们给予了我一个实现自己人生价值的一个机会，要谢谢他们。在这所学校学到了好好学习。哎呀，错了！我在学校里学会了好好做人，努力学习。在上师、老师、社会各界人士的关怀下，我们幸福快乐地成长着，爱围绕着我们，滋养着我们。无论走遍天涯海角，我们的心中都会回荡起这样一首歌。那一天，你把我带回你家，你那温暖的手擦干我眼中的泪花，依偎在你怀里，让我再没有害怕，依稀仿佛中又看到久别的妈妈。天上的雪花啊，静静地落下，阵阵你的歌声，我甜甜地睡着了。阵阵你的歌声，我甜甜地睡着了。哦，妈妈歌桑啊。
长大，我要去走天涯，涉水千里万里，把爱的种子播撒。也许有风和雨，但我不会害怕，因为在我身后有我永远的家。窗外的风儿啊，轻轻轻轻地吹吧，让我唱出心中的歌，献上洁白的哈达，让我唱出心中的歌，献上洁白的哈达。